大部分的先天性心脏病确实就是大部分都有杂音，但是还是有少数的先天性心脏病它是没有杂音的。比方说像是心房中隔缺损，或者是全肺静脉回流异常这两种先天性心脏病，其实对心脏的功能还有身体的就是功能的危害其实很大，但是它是没有心杂音。以现有台湾的医学医疗的服务这样子，有几个时间点是可能可以发现小朋友有先天性心脏病的。一开始就是产检啦。其实产检大概在20周左右的时候，高层次超音波其实也是侦测先天性心脏病的一个利器。这样20周的时候，那时候小朋友的心脏的结构大致上是完成了。那不过因为胎儿之后的血液循环跟出生以后的血液循环差别还蛮大的，所以有一部分的先天性心脏病也是没有办法在产前就用超音波诊断出来，这样子需要靠出生以后小儿科医师的细心检查，这样会引起小儿科医师注意的就是心杂音了。我们小朋友出生以后都会帮他们做身体理学检查，这样就是包括摸一下小朋友的身体的张力啦，然后看外观啊，呼吸是否平顺啊等等，然后会用听诊器听心音这样。那如果小儿科医师有听到这小朋友有一个明显的心杂音，那就会建议家长就安排超音波检查这样子。